然后就开始一直呕吐。然后像这个也是顾喉咙的。拿起各种药品，家里还有化痰机。住在意大利的徐小姐和她3岁大的儿子发烧超过1个星期，她连说话也咳不停，担心可能被传染武汉肺炎。他发烧了10天，医生觉得他可能是得武汉了嘛？他们说不是武汉，是就是细菌感染。可后来他回来的时候，3天回来之后就换我还有我小孩，可是医生就一直建议我们不要去医院。徐小姐和意大利籍老公还有2个儿子，一家4口住在米兰郊区。2月份，先生到医院照顾妈妈，回家后发烧10几天，送医急诊，确认不是武汉肺炎。但徐小姐和大儿子也跟着发烧，不过当地病房全满，他们只能买药自救。我们会，可是我们没办法回去啊，因为我们现在就是有这种症状，所以。我先生说，意大利也不可能让我们出境。意大利沦为疫情重灾区，封城后得放弃居留权才能离境，又有双重国籍不得离境。根据外交部掌握，在当地的台商、留学生和侨胞大约1000人，大约有450人代表处取得联系。虽然因为异国和我方断航，目前没有包机规划，但真想回家，可由住处帮忙，经由第3地返台。3立新闻刘家伟、朱淑娟、徐敏娟台北采访报道。